1994年的一天，河北省磁县天子冢的一位工作人员正在进行日常的打扫，突然，他发现了一件怪事儿。一位游人在台阶上行走的声音，竟然变成了类似水滴的怪声。这声音让人们既好奇又恐惧。为什么这段看似普通的台阶竟会发出如此奇怪的声音？这怪声究竟来自何方呢？这座发出怪声的古墓被当地人称作天子冢。墓冢的主人是1500多年前东魏皇帝元善见。东魏是南北朝时期的一个地方政权。公元534年，11岁的元善见被大臣们拥为皇帝，而政权却实际掌握在丞相手里。16年后，年仅28岁的傀儡皇帝元善见便被政敌下毒致死，东魏也就宣告灭亡。于是当地人传说，台阶上发出的怪声就是元善见穿越千年的诅咒之音。传说虽然不足而信，但始终让人们不解的是，这种平凡的青砖台阶随处可见，为什么只有天子冢上的台阶才有怪声呢？发出怪声的台阶就在墓冢的北坡上。这段台阶建于1994年，宽约5米，共109级，全部由青砖砌成。原本只是为了便于游人上下天子冢，但是建成后，让人惊异地发现，无论是在台阶上跺脚、拍手，甚至放鞭炮，台阶都会发出同样的滴水声。那么，为什么唯有天子冢的台阶能够形成这样的特殊效果呢？当冲击声在台阶表面传播时，一种叫做舒适波的声波恰巧形成了。这是一种在固体表面浅层传播后，能够把声波再次完全反射回空气当中的特殊声波。天子冢台阶的倾斜角度、宽度、高度正好符合了舒适波产生的条件。更为巧合的是，台阶宽度和高度所形成的滤波频率恰好与雨滴频率接近，于是人们便听到了这奇异的水滴声。前不久，专家竟然在通往西域的必经之路上发现了一组骇人的儿童墓葬群，里面竟然埋葬了数百个不足15岁的儿童。这难道是《西游记》中的比丘国吗？这些男孩的心脏被挖走做药引了吗？关注看见地理微信公众号，回复比丘国，你就知道了。